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分享一个方子叫加减全虫汤，它的功效是可以祛风除湿，用于亡固性湿疹、神经性皮炎、银屑便等。其中有淡全泻二钱、糟角刺四钱、苦参、炙壳、黄柏各三钱、白藓皮、刺鸡梨、威灵祥各五钱、防风一钱五分。这里的一钱大概是三克啊，约等于现在的三克。本方用于久病入络，而且湿性凝滞长眠，所以导致病情病程比较漫长。方中用全泻啊、皂角刺、心嗓心痛，善于入络收风去血，为君药。又用黄柏苦参、苦寒燥湿、白藓皮、威灵祥祛风除湿为成药，刺鸡梨辛温肘经络，助君药收风去血、上风行血、止咳行气除湿、防风去再表之血。本方既有寒性药又有温性药，寒温配伍，中药合用，活血上风止痒。本方用于顽固性湿疹、神经性皮炎、银屑便等啊，这就是加减全虫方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下期我们再会。